朋友们，我哥回来了，现在晚上10分，我们去医院一趟啊，看看我妈。你要是今天叫他回去，他说明儿再搬出来。今天回去，明儿他绝对不来。不来，你拉都拉不来，抬都抬不来。都是抬都抬不过来，有俺家气的哭了。所以说，我跟俺弟说，今天必须搬出来，必须住到这儿。闹钟了。啥时候医生说走该走的啥时候走。白费不好吃。你老这。这都有验证了，都呼啦呼啦，都跟那拉风烟一样。哎，今儿一来，他一开头一声，你就听出来了。他叫拍片的，给这抓着他，那一溜有泪啊！我不拍，我走了。人家说20块钱一张，拍吧。然后拍了，然后。报销了不就20吗？那报销了啊？没有，100多。报销了100多。报销132。我干。看他呆嘞。啥报销？一瞧就他来了，他大包二包背着成天来了。那我大人齐全呢？那你有福气，哪没人跟谁管你啊？化妆品啥他都来了，哎呦，都累成嘴。主要是。哎呦，这一数今儿个都不数了。还让多少钱值班？9个人值班。哎，他这一层楼就这个护士。今天人住的满那心忙。现在我给俺妈去送点衣裳，刚才打电话说少2件衣裳，马上给她送过去啊。戴上帽子出发。这路边的雪还没化呢，你看天气好冷啊。骑着小3轮走着，慢悠悠的走吧。好了，我已经来到了啊，马上上楼。这个医院里有电梯，还挺方便的啊。他不想吃，今儿看好一点，今儿想端过来。嗨，你真是给这里头还不好好吃油啊！现在病床紧张，他俩挤到一张床上。昨天这个陪护床，今天也搬来一个病人。这几天医院满院了，住满了。你这发已经，明儿个弄个相机给你录住你睡之前，第2天你欣赏欣赏。朋友们，我刚才去医院回来了，他俩在那儿也挺好的，吃饭是买着吃的。不用来回跑着做。然后呢，我今天看了一下他的情况，要比昨天好得多啊，输了1天水，效果就好得多。估计再输2天就能回来了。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提前回来了。我在那里也是干坐着啊，没啥事儿，一天就输那5瓶水，输完之后都是空闲的时间，他也没地方去，就在床上躺着。然后那个小外甥女他们2个在那里。吃啊喝呀上厕所都是他在那里照顾着，这几天辛苦他了啊。好了，明天呢我再去一趟，再给他们送点药啊啥的。明天再见，拜拜。